新郎新娘在台上大方的跳舞，但有趣的是，这对新人新郎新娘都叫黄思颖。这对新人都是消防队员，男生在彰化，女生在苗栗服务。虽然工作分隔两地，但两人早在训练期间就因为同姓同名，这层特殊缘分被同学送作堆。同学们得知他们修成正果，还特地练一段舞蹈为他们庆贺。但仔细一看，两个人的名字还是有些不一样。新郎叫黄思颖，但颖字下方是氏，新娘则是和，两个字是一体字，只是写法略微不同，意思和读音都是一样的。不过如此巧合的缘分也带来一些小困扰，像是申请结婚补助时让承办人员看得一头雾水，都要再次询问确认，连亲朋好友拿到喜帖时还以为是印错了。不过甜蜜的巧合也让两位黄思颖结成美好姻缘，亲友也大喊天作之合。记者彭志明苗栗报道。